他走之前打了一通电话给我，跟我说分手已经成定局。他说他以后每个月会寄一封信给我，让我知道他经历的生活，也让我知道他的生活里已经镶嵌了我永恒的存在。那你现在每个月还有收到他写给你的信吗？我一直都没有搬家，因为怕收不到他的信。可是他一封信都没有寄来，我想他是说了一个善意的谎言吧。但是他不知道，期待只要起了一点头，就很难结束了。也许他只是想要忘记你，才能让他的生活重新开始吧。那我呢？我治病了，只要我心情不好，就会全身陷落在深不见底的黑洞里，嫉妒那些从我面前经过可以光明正大手牵手的情侣。他们会让我想起我和他在一起那一段快乐的时光，他们会让我看到绝望。周迅，答应我千万不要再犯了。前几天有个加拿大人在街上喷漆被抓了，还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你以后不要再随便在街上喷漆了好不好？那你亲我一下啊。我干嘛要亲你一下啊？又不是没有亲过，我生病的时候也偷偷亲了你一下啊。那是不是亲了你一下之后你就不会再犯了？嗯，如果是文姿我一定手足无措，但是对付小雪这只妖怪啊，我可是超有心得的。好快，根本就是吸一下就没有了嘛。总之答应了就要做到。好啦，走吧。就你送我回来要赚钱给你，真的不让我送你到家门口？不必麻烦了，明天见。你听我讲，你不要离开我，你不要离开我，不要再来强占我。琪，这几年都是假的吗？啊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你还好吧？不关你的事。孟雪，杨晨，你看清楚，这是我的未婚夫谢孟雪，请你以后不要再来纠缠我了。走开啊！文姿，你没事吧？杨晨，你在做什么？
成功吗？他现在看起来的确是不怎么舒服。医生，可不可以麻烦你尽量再轻一点？谢谢。如果可以，我希望这一刻能够永远都别结束。陈主任，人伤这么严重，怎么开缝几针就了事了？至少先做个断层扫描，派个专任的医师先住几天观察才对啊。好好，梁小姐，我马上请人去安排处理。同学，时间不早了，应该回去休息了。接下来的就由我这个关切来接手了。嗯，我送你。好事啊！我已吩咐过医院给你最好的治疗了，你必须住院留院观察一天才可以离开。嗯，经理，你是应该好好的休息。那我先走了。我没事，不需要住院。不行，先生，你不要乱动。就叫你不要乱动吗？所以我说你们两个真的够笨，懂不懂啊？华哥已经给我们很大的恩惠了，叫我们去买烟呢。啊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事做好，谢谢华哥，懂不懂？干摸干摸，拿着，是，懂不懂？哎，老大，苏小雪，人家旁边牵着一个男的，好像也见过。女朋友。啊，填问卷送赠品，就是他，苏小雪的新男朋友。喂。那个什么海装地罩杯的啊，敢耍我，这是我们两个之间的事，跟阿克没有关系。哇，苏小雪，你终于讲话了啊，我还没找你算账。小雪，你是怎么害他的啊？不知道啊，他常常脑筋不大灵光。你们两个还废话什么啊？啊，今天呢我就让你们两个死。以前武侠剧哦。嗯，杀我。嗯，兄弟，小雪，你走。杀！于博士。哎，小雪。于博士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我出来晨跑啊，就碰到他们，下去就碰到你们。好，现在是凌晨三点呢。对，这时候的空气特别新鲜，所以说这个跑起来效果特别好。哎，不是，你刚才好深哦，那一招是空手夺白刃吗？这公园里面呢，蚊子特别多，所以就常常练了，就练出来了。哦，把我们当路灯啊？对呀、啊。上！好，谁打我？叫你买包烟。你买到哪里去了你？华哥，不是老大，是这样啊，买烟买到啊，可是在路上渡到仇人啊，所以想说，老大干嘛走那么快啊？